在每一天的确诊人数依旧是处在高水位，当然很多人他们是轻症或是无症状感染者，这个时候呢都是做居家隔离。好，在这段期间到底应该吃什么才可以帮助您快速的恢复健康？今天节目当中我们特别邀请到的是国泰医院的营养师赖秀仪，赖营养师要来跟大家分享。营养师你好。小麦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营养师首先来告诉我们，在这段期间呢，如果你真的不幸感染了这个 Omicron 病毒的话，到底应该吃哪些东西，有哪些营养素是不可或缺的？我觉得大概可以分成两个部分来讨论这个问题哈。第一个就是我们的营养量一定要足够，所以吃的量比较充足。那一般就是说你吃的饮食量大概要平常的八成以上，虽然我们这一段时间可能活动量不是这么多，但是因为要有充足的体力才会有比较好的免疫力。那这边要特别注意就是一些蛋白质的补充蛮重要的，因为蛋白质跟我们的免疫功能是很息息相关的哈。所以基本上我们一般平常正常人的蛋白质摄取大概每公斤体重会建议1到1.2克，可是在生病的期间我们就会建议提高蛋白质摄取量达到1到1.5克，等于原本的 1.2 倍以上。那有一些比较好的一些高蛋白的食物的来源，基本上像清煎的肉鱼蛋豆这些东西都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补充。那第二个部分比较需要强化的就是一些抗氧化的一些维生素矿物质的部分，那像维生素 D、 维生素 C、 维生素 A，还有我们的锌，也是这一段时间大家针对 COVID-19 比较多讨论的一些营养素。那首先跟大家介绍一下维生素 D， 因为维生素 D 在传统它是一个脂溶性维生素，那我们传统比较认知的就是说它对于骨头的健康很重要。不过这一段期间大概大家对于维生素 D 的抗发炎性还有一些抗氧化的功能，还有一些免疫调节功能，其实有很多的讨论。那在欧洲他们有针对一些确诊者的部分，他们去做血清的维生素 D 的研究，有发现就是当血液浓度血中的那个维生素 D 浓度越低的这些国家，他们的确诊率跟死亡率的比例有比较高齁。那在重症的这些 COVID-19 的病人跟轻症的 COVID-19 的病人来相比较的话，也会发现就是那个重症的病人他的血液中的维生素 D 浓度是比较低的。那我们要怎么样去做这个维生素 D 的补充？其实从食物里面我们可以选择一些深海鱼类，那还有一些菇类的一个补充。那菇类比较特别是它是需要阳光照射的，因为我们维生素 D 的活化其实它比较重要的是它需要太阳晒太阳，所以它又叫做阳光营养素。那如果一般我们正常的状况下，我们如果去外面活动晒太阳的话，基本上维生素 D 的浓度血中的浓度就会比较高一点。但是这两年因为大家防疫的关系，大家就比较少出门哈，然后晒太阳的状况，或是说有一些在确诊期间或是居隔期间是没有办法出外的哈，所以晒太阳的状况是比较不理想的，所以可以从食物里面去做一点点的补充。那其实食物的来源补充是比较不足够的啦，那有一些他们国外他们其实在食物里面有一些会添加维生素 D， 像有些牛奶，外国的牛奶就他们会有一些维生素 D 的一个补充。那我们台湾目前是没有在食物里面做那个补强，就是强化的一个补充啦，所以如果我们担心自己的血清的维生素 D 浓度比较偏低的话，其实上是可以做一些摄取的一个补充啦。那目前国人饮食指南是建议说我们维生素 D 的摄取量每天应该要达到400到600 IU， 那上限值是2000 IU 啦。那所以在虽然有一些 COVID-19 的该来他们建议的剂量其实比这个高很多，不过那个是比较适合重症的病人在做调整的部分啦。因为其实维生素 D 补充很多不是完全没有风险的，所以当你要吃大剂量的维生素 D 其实要经过一些监测，避免有一些危险的风险状况发生。所以一般我们会建议说，如果你要补充，其实我们轻症在家做就是照护的时候，我们应该可以做一些补充的剂量，大概就是400到600 IU， 顶多到800 IU， 我觉得这个剂量在适当的补充应该就是充足的啦。那另外维生素 C 跟维生素 A 的部分，它除了抗氧化的功能之外，它其实在免疫上会有一定的帮忙。那还有一个特殊的地方是它们对于表皮细胞的完整性是蛮重要的，所以它在这一段期间其实我们也可以摄取一些维生素 C 跟维生素 A 比较高的，那它通常都在蔬果里面可以达到很
比较丰富的一个摄取的来源齁。那过去还蛮多人都知道，感冒的时候好像要来吃一点维生素 C 齁。那基本上台湾的饮食摄取里面，其实维生素 C 的缺乏是比较不是这么明显，而且食物的来源蛮多，因为台湾的蔬果其实产量非常丰富齁，然后样那个来源也蛮容易取得的啦齁。所以如果你要做维生素 C 的补充，如果从食物你没办法吃到比较多的量的话，大概每天可以补充大概就是100毫克到500毫克，那上限值是2000毫克，然后所以适当的一些补充或是食物的来源都是可以达到这个剂量的。那锌的部分它是一个抗氧化跟免疫功能的一些矿物，一个矿物质。那除了在我们刚刚提到这么多抗氧化功能跟抗发炎功能之外，锌有一个比较特殊的地方是它跟味觉的敏感性有关，所以当你如果是有缺乏的时候啊，我们就会发现你的味觉敏感性就会比较差，食欲就会更差。那我们也知道说新冠有一些病人会有一些味觉的失调的问题，所以摄取比较充足的锌可能对这一方面也会有一些帮助。那它来源大部分就是海鲜啊、坚果、全谷，其实从一般我们食物摄取里面也可以得到充分的摄取的量。那除了维生素矿物质之外，Omega 3脂肪酸它在肺部的发炎的一个降发炎反应跟保护我们的肺部细胞，其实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营养素。所以我们在N3 脂肪酸，就是 Omega 3脂肪比较高的这些食物的来源，基本上是不可或缺的。像我们一般的深海鱼类，那这边也比较建议是吃小型的深海鱼类，像那种青鱼啊、鲑鱼啊，还有秋刀鱼这一类的鱼类的一个来源的补充，其实也是蛮重要的齁。那油脂的部分齁，一般我们会建议大家保护心血管疾病的时候，我们会建议大家吃一些植物油的来源齁。不过当我们在发炎反应的状况比较剧烈的状况下，就是在我们生病照护的期间齁，基本上太多的油脂其实还是对于这个发炎反应的控制会比较不利齁。尤其是如果我们用一般的油脂，它是属于 Omega 6的脂肪酸的部分，它可能在发炎的反应上面会是有一些比较不好的表征啊，所以会建议大家如果我们要使用油脂，可以选择一些 Omega 9，就是一般我们常常听到的就是橄榄油的部分，还有我们传统的苦茶油，这些都是 Omega 9的一个脂肪酸的来源，它对于发炎的调控其实也稍微有一点帮助。所以如果我们在烹调上面要使用油脂的话，其实可以选择橄榄油来做烹调。那橄榄油除了有 Omega 9脂肪酸之外，它还有很丰富的橄榄多酚，那对于这种抗发炎的一个效果其实也还蛮不错的齁。那大概以上就是我对于我们生病照护的时候要注意的两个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营养素的调控，一个是充足的营养量，那第二个就是选择比较含有丰富的一个抗氧化、抗发炎及免疫调节的一个营养素的一个食物的来源。其实在短时间之内要补充维生素 A、C、D 来说，从食物当中摄取可能有点困难。您会建议如果民众真的确诊的话，他直接干脆这段期间因为要快速修复，直接吃营养品吗？我觉得适当的在短时间适当的补充是 OK 的齁。那营养品单一通常我们可能是综合的补充。那如果在这段期间我们刚好提到D 跟 C 的一个就是一般的建议会比较多嘛齁。那维生素 A 的补充，因为维生素 A 它有一些可能过量的补充会有一些毒性的一个担忧的部分啦齁。那这边我们觉得适当的补充，像我刚刚提到维生素 D 可以补充400到600IU 齁，最多我们可以补到800IU， 应该也是还 OK 啦齁。那 C 的部分的话，一般我们好像现在目前市面上看到的大概就是 500mg 的一个补充，那 update 就是上限摄取的那个建议量是不要超过2000毫克嘛齁，所以我觉得每天补充大概500应该也是还可以的部分。好，知道了哪些营养素是不可或缺之外，接下来想要请营养师告诉我们，那哪些食物你多吃就对了。我们现在是哪些多吃的吗？对，好，那基本上我们食物的营养素都是从新鲜的食物来，所以你选择原态最新鲜的食物，它的营养素的含量是最丰富的，然后也比较不会受到我们经过一些加工的
或是经过一些高温的烹调所影响，然后营养素会变成流失的问题。所以基本上它其实跟我们一般的需求都一样。那有一些食物会就新鲜的食物我们大概需要吃的有哪些，那最重要的当然就是蔬菜水果里面有很多丰富的抗氧化物跟植化素的部分，它 这个部分对于抗发炎性是蛮重要的。所以一般我们多种的不同的蔬菜水果，像十字花科的蔬菜还有菠菜啊或是菇类啊，这些都是很好的来源。那水果部分我们可以选择柑橘类啊、奇异果啊、莓果类啊这些东西。好，然后还有就是全谷根茎类的部分，我们一些全谷的部分它本身也是一个很重要的能量来源，然后像有一些碳水化合物的部分、淀粉类的部分，大家现在都很害怕吃这些淀粉类的食物，不过在生病的期间你要维持充足的体力，其实这个优质的淀粉的来源也是很重要的，所以我们可以选择一些南瓜、地瓜，它的维生素 A 跟贝塔胡萝卜素的含量也是非常的高。然后全谷根茎类的部分会有一些纤维的部分，它可以调控我们肠道菌的一个防御的功能，我们肠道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防御的器官，就是免疫的器官，所以我们选择一些全谷啊或是坚果，这些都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食物来源。那前面有提到就是充足的蛋白质来源，蛋白质其实在食物里面我们到处都可以看到，就是新鲜的鸡鸭鱼肉、海鲜、蛋、豆制品、豆腐、豆干、豆浆，这些都是很好的一个优质的蛋白质的来源，所以这些也是不可或缺的。然后另外还有就是我们刚刚有提到好的油脂的部分，我们也是可以选择好的油脂的一个来源 来作为我们的能量的来源。那刚刚有一些营养素其实它是一些脂溶性维生素，它也需要油脂的摄取的部分。那大概就是这些食物都是我们平常其实就跟我们平常常见的食物都一样，但是我们就是要去吃比较原态跟新鲜的一个食物来做选择这样。那我想问一下，在这个恢复期间呢，我可以喝牛奶吗？因为坊间流传说喝牛奶很容易生痰。喝牛奶很容易生痰，这个其实没有什么实证啦，那大家也要看自己的平常的状况，就是你喝了牛奶你会不会真的觉得它就是比较容易生痰。那奶类其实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优质的蛋白质来源，那里面也有丰富的钙质，那对我们的身体的一个营养素的补充，它也很多 B 群的那个食物的来源啦，所以这个部分牛奶的部分我觉得适量去摄取应该是没有问题啦，除非你真的有遇到说你真的每次喝就会特别容易觉得会有不舒服的感觉，那如果你本身喝了没有什么这个症状的话，其实奶类是一个我们蛮推荐的营养的来源。那甚至于如果你要选择对于肠道菌比较好的话，我们刚刚有提到说肠道的菌虫菌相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免疫的功能的一个保护，所以我觉得如果你可以选择一些优酪乳的一个来源也可以，因为有些人有乳糖不耐症的问题，所以也可以选择优酪乳、优格这一类的乳制品来作为我们的蛋白质的来源也是可以的。如果家里头有一些小朋友确诊他是完全吃不下东西的话，这个时候是不是可以适当的让他吃一些布丁、冰淇淋？可以啊，我们讲说有能量我们才有力气啊，所以基本上能量的摄取是蛮重要的，所以如果你在这一段时间食欲不振，吃的量我刚刚讲说你如果达不到平常的八成甚至于都不到一半的话，你要少量多餐，然后吃一些你可以吃得下的东西。那当然就是说有些人会咳得很厉害或是会有不舒服的情形，如果你吃了不会让这个症状加剧的话，原则上我们就没有什么太多的限制啦。那当然在短时间因为这只是一个急性期的过程，我们这时候就不会有太多的饮食上的限制，基本上就是能够让你吃得下少量多餐，那累积的量可以达到平常的七八成的量，这样才会有才比较不会有营养不足的一个风险发生。好，其实现在打开那个 LINE 群组就会有很多这种长辈传很多讯息，比如说我有看到就是如果你真的确诊的话，你要多吃洋葱，多吃大蒜，然后可能多吃一些辛香的食物。另外呢，我想问营养师的是，你多喝鸡精到底在这段期间有没有帮助？鸡精也是一个很优质的蛋白质来源，所以当你吃不下的时候，其实鸡精它是一个很好吸收的一个蛋白质的来源。那如果你的食欲都很好，
没有什么状况，然后你吃的量也跟平常比也都还不错，然后蛋白质的摄取也都可以达到目标值，基本上吃鸡精的效果就不会这么明显。可是如果对于这种食欲不振，然后或是比较虚弱，或是真的没有什么胃口，然后可以喝鸡精来做补充的话，其实也是还不错。只不过说鸡精的营养量其实没有想象中这么高，一般我们一杯的就是一罐的那种外面市售的鸡精，它的蛋白质含量大概跟一个蛋是差不多啦，所以只要你不够你要多吃都没有问题，但是如果你吃得很好，它的帮助也就没有这么大。嗯哼，那吃洋葱吃大蒜有抗病毒的效果吗？其实会有一些，因为它的植化素非常丰富，那所以在这一类的食物基本上我们也会建议就是你可以多摄取。一般我们各种颜色的蔬果的部分，像我们刚刚讲的洋葱大蒜，它是属于比较白色系的蔬菜的部分，所以基本上我们要加强这些抗氧化物质的部分的话，我们原则上我们会从颜色去区分，看看说你吃的种类到底够不够多，所以像这种白色系的蔬菜，像洋葱啊，或是刚刚讲的这些蒜就是葱姜蒜的这些辛香料，或是高丽菜是属于白色系，那其他像 红色系的、绿色系的、红白绿黄黑各种颜色的蔬果，如果你都有摄取到的话，你的植化素摄取会更丰富，那对于我们在抗氧化的功能上面它会有一个加成的效果，会比原本你预期的效果还要更好一点。所以不是选择单一食物啦，像洋葱这些东西的补充其实跟其他食物一起做搭配，我觉得效果会更好一点。如果这段时间民众居隔在家，他是完全没有办法煮东西的，他可能是靠外送啊，那他受制的时候他想吃一些盐酥鸡卤味，这段期间的饮食禁忌有哪些营养师你是建议确诊民众最好是完全忌口的？我觉得因为你现在正在急性的发炎状况，所以有一些东西是比较容易触发炎性的，或是说对身体来讲可能会有负担的食物，就必须要完全忌口了。比如说酒精的部分，我们就建议都不要吃。那油炸的部分的话，当然它有一些经过高温会产生很多的自由基，然后它本身可能也会对于比如说像最近大家最多碰到的就是那种喉咙很痛的人，那如果你吃油炸品，你可能那个不舒服的状况就会更明显，或是吃比较精致的糖类，那有些糖或是饮料或是糕点部分，其实太甜的东西有时候也会比较容易生痰啦，当然要看你自己的感受症状况，但是有些人会吃到这种比较甜的食物它会咳得更厉害，所以这些东西我们也会建议尽量就是避免不要摄取这样子。那大部分就是素食类的油炸类啊、酒精啊这一类的食物，我们会建议大家就是在这段时间，其实我们一般平常也建议就不要吃，只是说在这段时间我们刚刚提到有些人胃口会很不好，所以他就会想要吃一些他觉得我们比较容易可能会觉得会促进食欲的食物，事实上他吃了会增加身体的负担，所以我们刚刚讲的这些食物还是建议大家就尽量要忌口。生食是不是也尽量少吃？生食可能要注意一下，因为有些人他发炎反应太严重的话，有时候会有一些黏膜受损的问题，那你如果要生食就要处理得非常干净。那如果说你在这段时间其实有些人其实没有什么力气好好的准备食物的话，那既然这个部分我就会建议说，如果我们担心那个免疫的功能比较疲弱的话，会建议不要吃太多的生食。如果确诊民众这段期间他想要用一些中药食补的话，营养师你建议吗？中药食补其实是 OK 的，因为有时候我们刚刚提到有些病人他可能胃口比较差，那或者说嗅觉味觉会有一点比较受到干扰的问题，如果中药食补他们在做一些药膳的一个调理的部分啊，它有一些风味或是气味可能会让我们在吃东西的时候有一些味觉上的改变，促进你的食欲，这个部分我觉得是 OK 的。但是在医疗效的部分可能就要看中医师的建议啦，因为毕竟个人体质是不太一样的，但是如果你是说拿来做烹调上的变化的话，其实我觉得对于比较没有胃口的人来讲，有时候有一些药材的香气或是气味反而是可以促进他的食欲，我觉得这个部分是可以做那个烹调上的一个搭配。好，这段期间民众待在家里头，如果确诊的话，是不是要特别注意自己身体的水分的状况？很重要的是千万不要让自己脱水了，对不对？
对对对对对，因为有些比较状况就是比较危急的病人的话，喝水的状况或是脱水状况比较明显哈。那基本上喝水部分，我们建议水分的补充其实要比平常稍微多一点点啦。好，那喝水不是说一次大量的喝，好，原则上我们建议就是你少量多次哈，然后隔一段时间就要喝一点点水。那有些人会觉得水没有味道，或是他们觉得不舒服的时候会有恶心呕吐的感觉哈。那对于水分的摄取就会有一点抗拒的状况，那基本上我们就是可以用一些比如说比较轻就是水果汁加在里面，或是有些人会泡那种柠檬片啊，或是一些比较淡的茶，这个部分都可以帮助我们水分的摄取，但是基本上不建议喝太浓的茶或咖啡，因为有时候浓茶或咖啡也可能会让我们水分排出会比较利尿嘛，所以水分的保留状况可能就不是这么理想。好，那如果我们有一些比较严重的状况，就是你的脱水情形或是吃东西的状况比较差的人的话，有时候可以用一些运动饮料去做稀释的部分，补充一些电解质，这个部分也可以作为一个参考这样。现在有蛮多患者他确诊之后他会觉得喉咙很干嘛，然后可能会想要吃一点喉糖，您推荐吗？喉糖可能就要看，因为有时候如果你是加糖的那种喉糖的话，基本上它有可能，我们前面讲说有些太甜的食物吃，有些人会觉得比较容易咳嗽，然后如果糖分太高的话，有可能会让你喉咙更干，所以基本上如果你是因为发炎的话吃喉糖的话，原则上我们会比较建议你是吃比较没有糖分的那种消炎的那种喉类似喉有药性的那一种的啦，那一般的喉糖可能就跟糖果是差不多啦，那也许会让你的症状更加的严重也不一定。那有什么一些妙招可以舒缓一下喉咙的不适？喝蜂蜜水、柠檬水有用吗？这个可以，因为水分的补充如果比较充足的话，可能就会比较不会那么严重的不舒服。然后当然吃东西我们就要注意一下比较刺激的，还有像刚刚讲说比较油炸的这种东西，就会尽量避免这样子。好，今天营养师提供我们非常多的这个 paper， 还有一些指南，告诉大家，如果你今天真的确诊了，待在家里头，到底要吃哪些东西才可以帮助你快速的康复？甚至说呢，在你这个康复之后的饮食保健也是非常重要的。当然呢，还在防疫期间，如果大家需要我们这个相关商品的话，欢迎各位可以上我们快点购网站，购买的时候输入 CTI444， 享有一些优惠好康。今天非常谢谢营养师来到我们节目现场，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谢谢。